已经陆陆续续的到货了啊！这是气门油封，这个是摇臂，摇臂一共要换3个，2个进气，1个排气。这是顶筒，24个顶筒全部要换，因为都咬死了。然后这是点火线圈，原厂的。这个是正时上盖，左右2个，下面1个都得换。这个垫子也得换掉。然后这2根是后轮调节束角的，这个因为是球头，这个球头没法压啊，一压就变形，所以说必须换2个新的。然后这里还有一堆，这是更换的配件不少啊。然后这个是买了拆车的气门室盖，这个成色还不错啊，到时候换上全新的密封圈就不会漏油了。这个是球头，这个牌子的质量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一次是需要更换前后上下左右的全时的球头。然后这个是衬套，这个衬套也是进口货，质量很好。底盘的胶套这些东西一定要换质量好的，因为去拆解一次真的非常不容易。那这样的话，出去玩的时候也能放心一点。我的理念就是能用改装的就用改装的，没有才能用原厂。然后这边是半轴，这个半轴我订了4根，全车都给它换了。这个半轴质量不错 ，TOK 的，品质是有目共睹的。你看这2个对比，右边这个是副厂的货，左边这是 TOK。然后这个是 Koyo 的加大水箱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加厚的水管，因为考虑到车主要去西藏，要去高原地区，所以说全套水管全部换掉。这些就是后面的半轴吧，全部压好了，可以用个好几年呢。发现机已经维修好了，然后还要把发现机的内外拉杆一定给它换掉。这个是力爽的强化的点火线，会比原车更粗，点火量会更强。燃烧好了之后，它的马力会提升，燃油经济性会更好，所以说这个也可以升级一下，效果还是很好的。这个是曲轴位置传感器，原车已经烂了，所以说必须换掉。这些是国产的胶套，减震器上面用的，因为要更换全新的减震器。这个就是需要更换的减震器，带有16段软硬可调，那使用起来那是特别的舒服。原车上的这个刹车油管呢，已经不行了，很硬，我怕它可能会爆掉。这个东西不能买原厂，原厂的时间也久了，所以说要换掉，要换这种。我还好仓库里有很多这种管子，找个4根出来还是比较简单的。这是干的，永远都不会生锈，会提升一点刹车的性能。基本上的配件都有到齐，现在开始正式的整备工作。